大家好，我是老白，今天是2023年11月28号，星期二。这两天的市场走势比较的疲弱，看起来摇摇欲坠的啊。我认为主要的原因有三个，首先一个呢是来自于美国监管方面的压力，币安的靴子虽然是落地了，但是呢也让其他市场的参与主体噤若寒蝉，比如说生意存，据说现在都已经被锁定了。美国这两天的媒体也开始渲染加密货币在以色列战争当中的作用，其中重点就点名了波场。其实呢，早在今年的3月22号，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 SEC 就宣布对生意存以及他前支的3家子公司提出了指控他们未经注册提供和出售加密资产证券 TRX 和 BTT。与此同时呢 SEC 还指控生意层策划了一系列人为夸大二级市场 TRX 表现交易量的计划，违反了联邦证券法的反欺诈和市场操纵的规定，也就是大家俗称的坐庄拉盘。同时还有8位名人因为非法兜售 TRX 或者是 BTT 遭到了 SEC 的指控。此外今年4月13号呢，生意存收到了美国纽约兰期一家法院的传票详细的说明生意存是因为涉嫌销售非法证券、欺诈并且操纵市场、洗售交易等等而被起诉。还有一个对市场影响比较大的呢，当然就是稳定币的监管这都让市场有点惴惴不安。尤其是昨天 CZ 可能被判刑高达10年的谣言被大家放大误读，造成了短期市场的抛压。第二个导致短期市场走弱的一个主要原因，我认为是因为 BRC20 的熄火。这个市场在经过了前期的这样一个发酵之后短线的泡沫开始放大，而且没有进一步的技术突破作为支撑，那么这个板块洗盘就在所难免了。不过我认为这不会导致这个板块的崩溃，大概率呢只是短周期的一个技术回调。我们还是应该锁定那些龙头品种，遇到暴跌它还是一个比较好的介入机会。第三个主要导致目前市场比较困顿的一个原因是因为在目前没有啥利好、新增资金也不足的这样一个前提之下， Blast 快速把存量的资金给抽干了，直接导致短期行情的失血比较严重。想想看，几天的时间它的这个锁仓量都已经达到了5个亿，绝大部分都不是新入市的资金说到这里今天我看到一个观点很有意思， Blast 从金融安全性的角度来说99.99% 应该是没有啥问题的。我研究了一下，觉得这个说法呢还是比较有道理。我在上一期的节目当中也谈到了，它能够在这么短的时间撬动和锁定这么多的资金，仅仅只是靠营销肯定是不够的，尤其是一些大资金本身它就业务风险，其中Blast 的提出的无风险利率这个概念就非常的重要。毫无疑问，在区块链延伸这个市场当中，无风险的利率之一肯定大家都首选 ETH 的质押，其他的 L2 呢都没有这一点。这是因为他们是真的把 ETH 简简单单的锁定在智能合约里面，只是在 L2 上做了一个映射，产生了新的 ETH 资产，而不是呢偷偷拿这些 ETH 去生息装到自己的口袋里面去了那这部分 ETH 呢就起到了一个保护安全的作用。那么在这个生息的链条当中ETH 相当于是大房东，力度相当于是二房东， Blast 作为三房东呢等于是再转手了一次，而且这样一来 Blast 上的 ETH 大规模退出的时候呢，理论上你在 L1 对应的资产里面应该是一堆的 STETH， 提到一层的时候到底是个什么形式，损耗会有多少，这中间还有一个风险不好说。可能Blast 正如他所说他会做一个慷慨的三房东，1分钱的抽成都不要，全部给到社区，但是二房东的力度会不会出问题，这就不是他所能控制的。比如说近期力度的智能合约就爆出了 bug不知道这个事后面会怎么发展，对不对？另外还有一个风险在于哪里呢？ Blast 的这个延伸稳定币它是希望通过MakerDAO 的渠道获得美国国库券的收益，近期因为它的收益比较高也是非常有吸引力的。但是问题有2个，第一个是因为 MakerDAO 本身它会不会受到这个美国的这个监管，还是一个不确定性的因素。另外一个呢从一个金融的这个角度来讲现在看短期美债的收益率是超过长期美债，这个收益肯定是没有办法持续的，好吧？
总结一下就是什么呢？就是说如果说其他的 L2， 那么可以把它认为是将安全建立在以太坊的主网上，只要以太坊不出问题，它们的安全性就是绝对有保证的。而 BLAST 的其实是将 L2 的安全性建立在了 Lido 和 MakerDAO 上。那么 Lido 这么大都会被爆出 bug， 这就体现了 DVT 的重要，但是 DVT 会不会出现新的 bug 谁也不知道，对不对？那么再来看 MakerDAO 的这部分啊，这就涉及到了中心化的实体代持现实资产的部分。不说合约的代码本身有没有 bug， 这部分业务呢还可能会出现一些监管的铁拳啊，所以从安全性的角度上来讲啊，如果大家认为以太坊的安全性是100%， OP 的安全性可能是 99.99999% 啊，那么 BLAST 它的底层安全性至少会降低2个数量级。那么问题就来了啊，比如说 99.99% 不会出问题，能让你赚钱的项目，你愿意投多少？又有多少人愿意长期的去玩呢？从这2天市场对 BLAST 的这个项目的激情这个角度来讲，显然呢大家都忽略了风险啊，都觉得先撸完再说啊，这就相当于当初大家撸BLUR 一样啊。从项目的逻辑上来讲啊，你早期参与的机构和科学家肯定都是血赚啊，那么早期参与的韭菜是小赚，而后面进入的机构和韭菜基本上都可能会成为炮灰。如果你要问我投资建议的话，我的回答是啊，如果你对微博3很懂，那你肯定是越快参与越好。如果你只是一知半解的话啊，那你基本上啥时候进去都有可能成为待宰的羔羊。到现在已知的数据啊，BLAST 质押的池，它的空头包收益预期大概是5000万到2个亿的美金啊，这个收益对于大资金来讲肯定是比较高的啊。它的本质上呢还是一个翻卡赚积分，积分换 BLAST， 翻卡对于大户来讲它有幸运值的加成，但是散户在缺失超级翻转这样的一种情况下已经处于了劣势。不过呢我还是没有办法阻止大家的羊群效应啊，毕竟这是一个市场的热点，作为普通的韭菜怎么参与更稳妥一点啊。基本上参与的方法有4个，风险的程度是从低到高啊。第一个是凑钱拼车，把钱放在大户的资金池里面，这样呢去沾光。我看现在很多的大 V 不就是建立这样的一个发这样的一个车嘛，让大家一起去参与，对吧？啊，但是这个风险就在于什么呢？大户的钱包管理不善，资金被盗，或者说这个大户跑路了啊，你的本金和利率都会损失啊。第二个呢是你自己搞很多的账户矩阵，比如说一个账户放1个以太坊，这样的优势是资金在你自己掌控，而且呢你可以收获一些高质量的交互账户，但是呢这样收益率呢就会低一些，跟大户拼车相比啊没有多少优势。第三个呢是通过矩阵去刷，但是这个风险呢就在于说这些软件呢它频繁的修改规则，收益率啊也会比你的预期要低一点，而且它的技术门槛还是有点高的，一般人都玩不转啊。当然还有对于散户来讲就是最简单的一个参与模式啊，就是你梭哈 BLUR 的质押池啊 ，BLUR 的优本位的收益率理论上是在 30% 加啊，但是这里就要承担一个 BLUR 币价暴跌的这样一个风险。如果你拿归零的心态买一点这个 BLUR 来做这个叫什么死多头啊，未必不是一个好的一个选项啊。意思就是什么呢？你直接在二级市场买入 BLUR 这个币，然后通过 BLUR 去做质押，这样呢你也可以获得BLAST 的这个币。好，我们讲完这个火热的这个项目它的一些风险点和参与方式呢，我们回到这个加密行情的本身啊，这个短期市场它突破的这个压力非常大，但是在目前这个位置啊，在前期反弹的火已经点燃的这样一个背景之下，短期你要让它调整太深其实也是不现实的。从技术上来说呢， BTC 大概率是围绕36000美金上下做震荡，以太坊呢在1900刀一线会有较大的一个支撑啊，大家可以按照区间震荡的打法，逢大跌依然是加仓，我认为赢面会比较大一点。大的趋势上啊，大家还是要对2024年的牛市有信心啊。从监管介入的角度，随着币安等等这些参与主体被监管收编，以及比特币 ETF 的推出，市场朝着越来越合规的方向发展，机构大量入场是必然的，届时散户的暴利空间只怕会更小。所以呢
在目前市场上很多的参与的人都预期下一个牛市周期可能将会是散户最后的报复机会，大家重点把握一下咯。我觉得币圈也有它自己的一些特点，不一定会完全被美股化。好了，今天本来我还想跟大家聊一聊我对阿童木这个项目的一些想法因为它近期规则的改动有点大，创始人都气得干脆分了叉。但是呢，怕这一期的内容太多了，大家没这个耐心看完，索性我给它放在下一期重点的品种大家可以多关注一下 TokenMe 的社区，我基本上每天都会在这个地方做文字直播。我会把这个 TokenMe 社区的这个链接放在我视频的下方，大家直接点就可以进去了好，本期的老白视点就先到这里咯，大家别忘了点赞、订阅、评论，点点小铃铛，炒币心不慌。我是老白，周五见。